世界实太忙，一天这么长，好应该歇一歇，减低紧张，又再与你碰上。约会似的恰当，便说你我境况，也共创出许多幻想。闲谈般也沉常，在瞬间变遗忘，不必爱惜珍藏，回首看，明明一切如常，但你的所想所讲，说着笑着竟已恋上。再眺望太阳，影子更加长，从眼内看出了彼此所。